问清楚，别打错人了。哎，我问你，你是不是姓李的？你老子是个医生。你还认识我吗？姓李的，我跟你本来没什么过节，所以对你们李家也特别的照顾啊，另眼相待。另一方面，因为你爹是这个地方的名医，还有相当的利用价值。你想干什么？小子，你抢了我所爱的人。你是说佳美？你总算弄明白为什么了啊？我的婚事是父母做的主。哦，听你的口气好像不怎么喜欢佳美啊。那好极了，咱们来谈笔生意。你写封信叫你爹把这门亲事给退了，我就放你条生路，否则你这是强迫威胁。兄弟们，这是什么？这是刀，干什么用的？可以切肉，可以宰人。这把枪可以毙了你。现在这两样东西你可以选一样啊。你是在吓唬我？吓唬你？弟兄们，这小子大概不知道什么叫血腥味啊，要不要让他尝一尝？自卫队来了，不能让他们冲突。走走，你不听我的话，走着瞧，我会杀你全家。走。是谁？你没事吧？还好。是谁干的？范土台。妈的！哎，大孩子，孩子跑到哪儿去了？奶奶，我上哪儿去啊？我到街上去给你爹抓药来，你爹的药吃完了。亲手交给少爷，啊！娟娟，你这是何苦啊？啊，人家明天就要结婚了呀！哎呀，我不管嘛，我就是要见他一面，我有话跟他说了。哎呀，你这孩子，你们可都不是小孩子了啊！人家明天就要做新郎官了，你这搅和什么嘛？你不可能替我缠是不是？那我自己去好了。这不真是太任性了，这要让你爹知道了，我这老婆子会挨骂的呀。奶娘，你最疼我了嘛，你不疼我谁疼我啊？好吧，哎，还有什么话要说啊？就告诉他，你就说明天下午老地方见，不见不散哦。这可是就那么一次哦，下不为例啊。涛嫂，君君啊，我刚刚进来。哼，你是不是在偷听我跟奶娘说话啊？没有，你们说什么我一句都没听到。听到也好，没有听到也好，你应该知道我娟姑娘的脾气，我是不在乎别人批评我什么。我告诉你，我一向是敢作敢为。哎，你听到什么了？娟娟啊，要去找李家新郎官，看样子这好戏还在后头。这么说，娟娟跟李世祥有一手？岂止一手啊，我看很不简单。明天你先去盯梢，抓到小辫子啊，就快去告诉老奶奶。哼，
这是咱们抓权的好机会。好。对不起啊。对不起啊。宫本先生，我们不是已经说好了，只能我跟你们联络，你们不可以来找我的。事情很紧急，而且有人告密，你跟个江湖浪子坠入了情网。你是说王天豪？哼，我难道不可以交个朋友吗？那你为什么不向东京方面报告？时机还没有成熟。你可别忘了，你是日本人。我的母亲是中国东北人。你难道不顾在东京的父亲他的生命安危吗？我一向效忠大日本天皇，是你们先怀疑我的。你把你的密令给我看一下。什么密令？你的工作密令。没有这个必要。你还不够资格检查我的密令。你要干什么？本人奉命对反叛分子格杀。反叛？你说我反叛？我还说你反叛？你进入我的地盘，你就别来这套武士道精神来唬我。哼，收起来，别逼我开枪。宫本先生，你想耍武士道精神，行啊，你现在就切腹自杀，你所有的一切我就原谅你。果然名不虚传，陈彦帆竟有两把刷子，宫本司令。小凤，备酒啊。少爷在不在？在啊，在屋里。哦，哎，我去看看他啊。好，你把药抓好了，我回头来拿啊。好，好的。
明天？明天怎么成呢？奶妈，明天我是新郎官的。是啊，那你就别去了。你回去告诉娟娟，说明天的约会我一定会去。可是，好吧，那我可就这样告诉小姐了啊。啊，对了，奶妈，你等一下，你帮我带封信回去。哎，李少爷，明儿可就是你大喜的日子，你能走得开吗？我不能让君君认为我是个懦弱的人。就是为了怕丢了，所以我才藏起来的。你别急吧，你我慢点找着，它摆哪去了？你快点找嘛！哦，对对对对，嗨，在我这个小背心的口袋里头。哎，你瞧瞧，还是热乎乎的呢。娟娟，接了你的信，我的心七上八下，我不知道该怎么办。不管怎么样，我要证明我不是懦夫，明天之约一定准时赴约会。世祥，他怎么说啊？哼，我就料定他不敢不去。哎呦，娟娟呐，人家明天就要做新郎官了，你还管他干什么呢你啊啊，难道说你还真想让他带你私奔呢？私奔那该多刺激啊。哎，娟娟呐，一个人呐做任何事情都要替别人想想啊。再说你爹病还没有好。哎呀，奶娘啊，我拜托你不要那么唠叨好不好啊，你少管我嘛。啊，你这个野丫头，嗨，你娘临终的时候啊，就是特别嘱咐我叫我管你的。哎，我再不管你，那你还得了啊？给你个梯子，你还要爬上天去摘仙桃了呢。哎呀，一个大姑娘家，这野的像个孙悟空似的，这可怎么得了啊？这，奶娘啊，你骂我是猴子，好，那就学猴子样，我搔你呀、啊！哎呦，搔你呀、啊！哎呦，哎呦，我的小祖宗，你。好嘛好嘛，我不骚你痒，可是你要答应我，明天我跟世祥约会，你不能告诉任何人呢。放心好了，我不会的。要是你告诉任何人，给爹知道了，哼，我跟你可是没完没了的哦。
新娘子啊，准备好了没有啊？该上花轿嘞。你去叫他们等一会儿，歇一会儿。我们母女啊，还有几句话要说。好好，是该说几句啊体制的话。女孩子嘛，马上就要做小夫人了嘛，哎，该懂喽。出家门的感觉，好害怕。你这个孩子，这有什么好害怕的？我们女人呐，天生的就该做一个相夫教子的。女人一生的幸福啊，是要看看能够嫁一个很明理体谅的好丈夫。前些日子那个范土蛋呢，每天来逼迫你，我还是真有点害怕呢。你要是给逼的嫁给了他呀，那你的命就苦了。哎，现在总算噩梦已经过去了。李家是书香门第，你那个婆婆是很识大体的，世祥嘛，为人大家都知道。无论是人品、相貌、学问，都是有口皆碑的。这样，娘的心里一件事情呢、啊，总算了了。娘，您放心，我会做一个好媳妇儿、好妻子的。这才对呀、啊！虽然很难做到三从四德，可是至少要尽到做人的本分。至少是心安理得。奇怪，按理说娟姐今天会来做我的伴娘的，可是到现在她还没来，我想她大概不会来了。哎，她怎么好意思来呢？本来是要做你的嫂子的，突然变卦。哎呀，弄得我们好下不了台呀，气得你哥哥要到南方去。娘，哥哥要去南方，他要考黄埔军校，这是他的志愿，和娟姐赖婚是不相干的。好了好了，今天呢不要说这件事了。哎，提起了这件事啊，我就心里头发气。不过，哎呀，我真是弄不清楚啊。这到底是为了什么？总应该有个原因吧。哟，今天穿这么整齐干什么啊？啊，要去喝喜酒啊！今天和好友李世祥结婚，我不穿的整齐些儿怎么行？嗯。你今儿这个打扮嘛，完全像新郎官嘛！切，我还不想结婚呢。哎，我看胡家那千金小姐，好像对你蛮有意思的嘛。哼，别瞎扯了，我啊，哎，自由惯了。不过我今天跟你讲，可有好戏看。哦，什么好戏？娟娟心目中的新郎就是李世祥，可是今天结婚的新娘呢，却是她的小表妹林佳美，她也只好让贤了。那不是正好时机吗？你有机会了。我这个人自由自在，不适合结婚。哎，那你也不能够浪荡一辈子嘛。大不了啊，将来找个女的给我传宗接代。
我给你做伴怎么样？什么？我是说，陪你去喝喜酒啊。好啊。你不怕别人说闲话？我又不是为别人活着的，去吧。算了，还是你去吧。真的不去？哎，你替我送份礼好了。好吧。开赛！时间到了，不早了。哎，那看我看花轿都抬到了。娟娟，对不起，我来晚了，我实在溜不出来啊。你是不是要证明你不是懦夫你才来的？当然，我不承认我是个懦夫。哎呀，先喘口气歇一歇，马上就要当新郎官了，兴奋吗？娟娟，你不是有话要告诉我吗？没有什么，我只是想在你未进洞房之前能再见你一面。就这样？就这样啊？难道你以为还有什么别的？你真会恶作剧。是的，我要试探一下你的胆量，考验一下我在你心目中的地位。你在信上不是说有重要的话要告诉我吗？是啊。那你快说啊。怎么那么不耐烦呢？你可以走啊。太阳快下山了，他们找不到我会着急的。娟娟，我都烦死了，我们该怎么办呢？怎么办那得看你的勇气啊。我有勇气，我绝对有勇气。娟娟，我一切都听你的，你要我干什么我就干什么。真的？真的。如果我要你逃婚跟我私奔，你敢吗？逃婚私奔？我问你拒绝我的表哥，你为了我就不敢逃婚？这是个惊天动地的事情，你总得让我考虑考虑啊。今天晚上你就要成亲了，你哪有时间考虑呀？可是你总让我想一想，思考一下。你笑什么？哼，瞧你一副失魂落魄的德行，我就知道你没有这个胆量。算了吧，就当做我跟你开个玩笑，你呀，回去做你的新郎官吧。再见，娟娟，娟娟，回去吧，我一辈子都不要见到你。
来了，花轿来了。花轿一到，立刻动手。注意，千万别伤了新娘子。啊，散开。是我，你想干什么？我想抢亲啊！你爸爸答应这门婚事，想反悔，想把你先嫁出去，生米煮成熟饭，这个算盘未免打得太如意点了啊！佳美，你是属于我的。哎哎，范大爷，天下美女多的是嘛，何必拆散好姻缘呢？人家喜酒都摆好了，就等着花轿。住嘴！这个三姑六婆，再说一句，老子不演了你！滚开！我不管我。阿金，行，把这媒婆给我绑起来，是，省得她回去通风报信。刚才好像还听到唢呐的声音呢，怎么忽然又跑远了呢？会不会是风向转了？没有啊，吹的是东北风，没变嘛。会不会出事了？不好了，不好了，不好了呀！花轿被范总他们抢走了啊！朝哪个方向？北风。这，我们快追！挂高一点。哎哎啊，哎哎，就这样就这样，挂好啊。哎好。别挂，挂好一点啊。哎哎，歪歪斜斜。是是。花轿怎么还没来？怎么回事？我也正在担心呢。调走了，他也可以调回来啊。天都快黑了，好，叫世祥赶紧准备，花轿一来马上就拜场。啊，恭喜恭喜。哎，好好，劳不劳不，哎，请请你坐，请你坐。没看见，老爷刚才还叫我请他去迎接客人去呢。他没在屋里啊，你快到后院去找找看，叫他赶快回来，穿上礼服好拜堂啊。哎，是是。哎呀，这孩子真是急死人。走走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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走
我把新娘背背上，你们掩护我。哎，是是，快快点，快点，快点，快点。是冤家路窄，你赶快把林佳美放下来。王天豪，你也是在江湖上跑跑，这件事劝你不要插手。哼，你害死了我爹，又烧了我家的粮仓，这笔血债我要跟你讨回来，我要替我爹报仇。报仇？我是吃公家饭，奉命行事。你父亲欠粮不缴税，你要报仇，你找北洋军阀去嘛，你找我干什么？是不是？又不是我害死你爹。飞动，同意。就算你恩情救我，这个功劳归你了。不过，替我带了口信给你家，我会想办法调回来。怪我心狠手辣。娟娟的哟，这不是李家的新郎官吗？怎么不去拜堂，还到处乱逛啊？请问一下，娟娟在不在？娟娟啊，啊，娟娟呐，她去喝她表妹的喜酒去了。哎。那不就是到你家去了吗？那我没关系，有什么事啊？你跟我说也是一样的。我是娟娟她的堂嫂。在座啊，跟谁说话呀？啊，大伯，是李家少爷啊，他来找娟娟了。是祥啊？不，我是来找娟娟的。今天是你大喜的日子，你来找娟娟干什么？我，哎，世祥，你是来找娟娟去喝喜酒的，是不是？是的。娟娟啊，她早就去了，她不会不去的，因为我老伯他身体还没有复原，所以娟娟就代替他去了。哎，你怎么还亲自跑来呢？是不是亲自来请胡老伯去呢？是的，我爹的意思是请吴老伯务必去喝喜酒。世祥，你回去告诉你爹，一则我刚好行动不方便，二则我接受了你爹的劝告，不能喝酒。恭喜你了，世祥，赶快回去吧，他们一定在等着你呢。哦，那不，我先走了。老爷子，吃药了吧？这真是少见的事。明明今天他做新郎官，干嘛还来找娟娟呢？亲家公，这到底怎么回事？冷静，
没事，一定没事。新娘花轿都来了，新郎官不见了，这不是笑话吗？回来了，回来了。世祥，你上哪儿去了？我回来就好，回来了就好。还不赶快换礼服，好快的。李伯伯、李伯母，恭喜！世祥，刚才你上哪儿去了？为什么到现在长袍马褂都没穿上？还不赶快去换衣服。哦，待会儿我得好好多灌你几杯啊。祝你们永结同心。哎，真是不容易啊。家贵，你今天够辛苦的了。哪里，你们结婚了，我马上要到南方去了。哦，我已经投考了黄埔军校，明天就放榜。不管考不考得去，我都要参加革命军。那你跟娟娟的婚事呢？吴家已经退婚，大丈夫何患无妻呢？这件事情已经过去了。那你们以后见面不是很尴尬吗？无所谓，刚才在酒席上，娟娟坐在王天豪的旁边，看样子他对这个浪子好像挺有意思。算了，我还过去敬他一杯酒，到底我们还是表兄妹。你是说娟娟看上了王天豪？怎么不可以？王天豪这个人风流成性，太不负责任了。行了行了，你跟我妹妹都已经是夫妻了，你呀就好好对待我妹妹，你管人家闲事干什么呢？哎，不要拉我吧。娟娟，哎呀，你喝醉了。我要记新郎官跟新娘。娟娟，你喝醉了。我没有醉了。你知不知道我曾经还喝过两斤女儿红？娟娟，我受托负责照顾你，我必须要把你送回家去，你不要再喝了。你以为你是什么人呢？啊，我哥哥还是我爱人。其实啊，我爱的人是……娟娟，你不要丢人现眼的。哼，哟，你这不是家奎表哥吗？你不是说要从军，还没走啊？我明天就走。好，来，我祝你一路顺风，衣锦荣归。干！好，干！嗯，来，该我了。哎，他不能再喝了，我带他喝。你带他？你是他的什么人？我可是他的表哥，还曾经是他的未婚夫，你知道吗？好了，家奎。家奎，今天是你妹子的喜事，这里又是新房，我们不要借酒装疯。家奎，你知道我是个讲义气的人，我想你对我有了误会。都别闹了，大家都是好朋友嘛。啊，哼，李世祥，你呀，你真的是一个没有勇气的人。你真窝囊啊，你勇气呢？啊，娟，你的勇气呢？娟娟，娟姐，你今天实在喝的太多了，王大哥，麻烦你送他回去好吗？好。
我负责。娟娟，你再闹事的话，我要打你屁股了。你敢？不信你试试。你放开我！你放开我！再见了。这是一物降一物。哦，时候不早了，我也该走，你们早点休息。你先睡吧，今天也够累的了。这一擦就报废了。你杀了人了？嗯，我把王天豪给杀了。真的？我不相信。你脸都变了。杀死王天豪的，为什么？你没有理由杀他吗？日本要杀中国人，为什么要有理由？你这话简直是可耻！我杀了他，你心疼是不是？哼，你杀不了王天豪的。王天豪的武功很好，枪法又很好，就凭你啊，哼，你是杀不了他的。果然你的狐狸尾巴露了出来了。我连王天豪长什么样我都判不清楚，我怎么会杀他呢？我是服你的啊。果然你是心疼了，感情是是爱上他。爱不爱上他是我的事儿，你可管不着哦。雨天香子，你别忘了，你是日本人，你又是一个为天皇效忠特工人员，你要记住，你有重要的任务。我用不着别人提醒我。你刀上的血到底是什么血啊？我杀了一条狗，因为它想靠近，想咬我，我只好杀了它。再见。Thank you.
是马春才吗？君君，君君他怎么了？喝多了，喝得烂醉如泥的，还吐了我一身啊！他房间，跟我来，快！呀，这怎么回事啊？一个大闺女半夜里被个男人给抱回来了，你能不能小声一点？老奶奶刚睡呢，快，小心点。真是的，要你照顾他，你还让他喝成这样子。喜莲，娟娟的脾气你还不清楚啊？他想喝他就喝了，我又怎么能约束他呢？好了，快去洗个澡，早点睡吧。好吧。啊！娟娟脚抽筋了，啊，怎么办？没关系，揉一下，你揉左脚，我揉右脚。放你那边那包东西啊，我要拿回来，我明天就要走了。待会儿我给你送过去。不急嘛，明天再说。